世界万行台拢伫台湾新眼界，欢迎收看今日节目，我是赵无明阿土啊。观众朋友，美国总统拜登签署晶片甲科学法案，2800亿金额内底有527亿要用伫半导体晶片产业。这个法案内底上要紧的美角，就是规定讲，既若得到补助的厂商10档内袂使去中国投资半导体产业。你也看，纯办是咧针对中国。中国10档内拼死发展半导体，不过咱看到成果会使讲无介好。美国嘛禁止晶片生产的关键机械输入中国，即马搁招台湾、日本、南韩做晶片联名。南韩的立场煞足介拗，因为伊投资伫中国的金额伤悬，煞变做惊中国生气，白卡白手。不管如何，美国甲中国毋但伫军事上对射，经济产业嘛咧请拼。台湾伫这内底是关键角色。今仔日，咱就用半导体做章头来讨论新世纪世界局势。小介现场来宾邀请光电科技协进会罗怀嘉执行长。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邀请淡江大学产业经济学系蔡明康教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邀请资深媒体人蔡玉珍小姐。主持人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咱即摆来看吼，美国总统昨已经签署一个晶片甲科学法案。这个法案的目的是啥？伊要促进美国半导体产业的发展吼，而且要吸引半导体厂商到美国来投资。是安怎要设立这个法案呢？就是因为美国头一项，伊要顶头伫晶片。这个产业内底吼来带头，因为即马晶片全球的市场，美国市占率到12%尔。另外，就是疫情来冲击全世界的经济，美国烦恼讲这个晶片的供应链会搁长去吼。第三是要为中国的晶片产业这个发展吼。不过，这个晶片法案内底是补贴去美国投资设厂的厂商，得到补助的厂商吼，10档内袂当搁去中国投资晶片产业。这个法案是对咱全球的晶片产业发展是真重要的影响吼。咱大声来看报道。We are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a singular place of possibilities. I'm not going to go sign the CHIPS and Science Act, and once again, I promise you, we're leading the world again for the next decades. 美国总统拜登伫白宫签署晶片法案，政府要投入美金527亿，推动美国的半导体产业甲科学研究，提升美国科技的竞争力。这项法案会替美国半导体产业提供超过520亿美金的补贴甲税务优惠。也毋过，若是企业得到补助伫美国起工厂，未来10年袂当扩大伫中国的先进制定产能，空中意味真高。If you want to create more good-paying jobs here at home, bring American jobs home. If you want to keep America strong and competitive in the 21st century, support the CHIPS Act today. I do believe the CHIPS thing is a national security issue of significant. 美国晶片法案互美中之间竞争更较白热化。美国财政部长耶伦7月访问南韩，呼吁重新调整全球贸易做法，搁一改推动各国伫半导体等关键部件顶头减少对中国的依赖。While working to address the real problems that have emerged, including unfair Chinese practices that damage our national security interests. 进前耶伦伫飞去南韩的路程，都表示，美国伤过依赖台积电，南韩遮尔大的先进晶片制造产能就特别重要。伫参访韩国 LG 集团嘛是非常懊恼，敢若有意思要帮韩国晶片减少对台积电的依赖。LG Chem is actively considering establishing a cathode manufacturing plant in the United States to strengthen the battery supply chain. 耶伦强调，伫盟友甲伙伴国之间实施有间外包战略，重塑供应链的重要性。美国求盟友阻挡中国伫市场的支配地位。记者综合报道。好，这个法案吼有3个目标，头一个是提悬美国的竞争力。第二个是降低供应链长期的风险，第三个是要甲中国对敌吼。执行长，咱先来讲金额的问题，527亿吼，这看起来实在是介济。不过事实上，若甲咱的台积电来比拼吼，台积电2022年伊的这个生产成本就超过400亿美金。事实上，这个527亿
实在讲是无介济吼。伊针对美国的本土的这个晶片产业吼，有啥物帮助呢？我想，伫主持人讲的吼，那咱台积电吼，去年吼投资吼是新投资的吼400亿，是吼伊即摆补助拢总是527亿，好，所以就咱来讲的话，无讲偌济，对，好这么遐尼大个公司要分吼，第一无简单，好，第二就是说这个补助吼，伊当初是美国第一摆补助现有的企业。哦，他别行没有，这特别。在这个行业里面，那咱台积电所扮演的角色，是第一，精密制造这部分，以全世界第一。伊若补助了 Intel 啦，Samsung，这两个公司的话，是伊的竞争者。伊若去美国投资以后，那伊若摕到这个补助以后，有可能对咱的台积电产生影响。好，这是咱第三哈，就是这里面的话，对咱来讲对大陆这嘛是全世界上大的市场，是那台积电这嘛讲趁钱的部分是上机密的部分，是所以这部分的东西这嘛是美国占大概60%。好，所以在这里面对咱来讲实在是说甲大陆影响是分开的，无讲遐尼严重。但是紧张的是讲，伊的这若接到美国的补助以后，10年来袂使投资大陆，是先进的制程的这部分，大家较关心。是，蔡教授，咱看到。拜登总统事实上是民主党籍的总统，民主党是一个大政府的政党，伊本地就会做这款补助企业啦，提升经济发展的这款的工作总是咱拄则所讲的527亿实在是无济，伊是安怎有信心感觉讲安尼会帮助美国晶片的发展？看起来这是冤起头尔国内的发展是啥物方向呢？我感觉虽然讲500几亿对着这半导体的这个发展影响会当讲是足细因为拄则主持人讲到讲500几亿，其实对台积电来讲会当讲是小数目啦。是。但是我感觉这会当看到是美国政府对着这个产业的一个态度。拄则这个美国的财政部长耶伦伊伫咱的影片内底有讲到讲这个半导体这个问题这已经是。美国家己本身一个国家安全的问题啦，所以我感觉咱要看应该是讲美国政府即马推出这个法案，是要甲大家讲，我即马开始要来做这个半导体的这个发展，我要来重视，所以伊会开始去招一寡其他国家的厂商爱做伙来美国，大家爱来斗相挺，所以对几个国家的厂商，比如讲最近大家拢咧讲的 Chip4，这个美国、日本。韩国，到包含伫咱台湾，晶片联名，对，所以现主是韩国也甲伫遐调度，到底要入来无？当然你讲大家要入去无？其实对着台湾的厂商来讲，因重要的设备规个拢掌握伫美国人的手头。美国嘛是真重要，这个先进制定的消费者。咱看到这个 iPhone 这个产品，这个较高科技的。也是讲，这大家即摆咧讲的讲，需要参这个网络，爱连做伙，这电子产品，规个拢是领导的厂商，规个拢是美国厂商。是。所以伫这个情形下，其实美国推出这个政策，只是正式甲大家宣布讲，我开始重视这个产业啊。伊会希望大家拢爱做伙来遮投资。是。所以不管你是会趁钱还是袂趁钱，重要是你有要来遮甲我相挺无。虽然讲这个咱的。张忠谋董事长有6件已经有讲到讲去美国投资，其实爱开的钱真济，成本会真悬。虽然讲拄则咱节目内底咱看到这个美国的参议员讲到讲会当创造较关心的这个头路，但是伫咱台湾台积电半导体这个产业会当讲是上悬的薪水。但是你伫美国，你会当去找到 Google， 你会当去找到 Amazon， 你会当去找到 Facebook、Microsoft， 这个较悬的薪水的公司。是。所以
这是美国要去发展这个半导体的产业会面对真大的这个威胁吼。是。当然，美国人因若去投资这个半导体这个产业，伊无一定爱甲钱一直落入去制造内底。虽然制造对伊来讲真重要，但是我嘛因总是爱去好好啊试过，感觉讲因的制造成本啊升悬，尾啊伊嘛是得爱倒转来。爱依赖咱即个台积电来家生产，是不是？毋是伫即个美国来生产，可能又该转来咱台湾来生产。因为工人的成本、高科技的劳工的成本，伫美国来讲，会当讲是占足悬的比率的吼。对着即个产业来讲，会当讲，互因的成本会更加较悬。长期来讲是无法度变较有钱的，但是伊会当透过甲遮的好的厂商甲诱过来。啊，慢慢啊，互伊的半导体的技术会当甲加码加调，这对着伊来讲会当讲是正向的。是，尤其是咱即马来看这个半导体这个产业链吼，咱看到有较面顶的、中间的吼，甲下游的这个厂商，咱的台积电事实上是伫这个制造这块吼，伊掌握着这个关键的技术吼啊。全世界无人对得着啊！啊，美国的这个产业吼，咱讲，譬如讲 Intel， 伊是伫这个设计方面，因是较牛吼。啊，美国即马要甲加的钱补助互国内的这个投资甲厂商来发展这个晶片的产业。啊，咱看到伊事实上金额甲台积电无法度比拼吼。这个金额若是互Intel 摕去，伊敢有法度伫制作面顶吼来约台积电？其实吼，最近足侪人看即个 Intel 的即个成绩吼，包括伊的股市的表现吼，业绩介歹吼，所以大家看到讲吼，即个 Intel 吼，虽然即个晶片法案通过，但是伊偌长的时间会当对着台积电吼，足侪人拢咧问啦，讲伊到底爱开几年的时间才有法度？因为咱看到讲这边晶片法案通过了后，第一个动作就是这个议长佩洛西来到亚洲，啊嘛来台湾来见咱的台积电。啊，台积电见了要去转去到南韩的时阵，吼，你看韩国南韩的这个总统尹锡悦吼，赶紧闪撇吼。因为伊唔知影讲，伊到底是即个晶片法案通过了，伊到底是要选择美国，还是要选择中国？伊即摆的立场是，我两边拢要爱吼。所以美国即摆伊当然即个四方联名吼，就是包括台湾、日本、韩国吼。日本伊提供的一寡关键零组件哦，就是零件吼，从 EUA 迄个叫做紫外光吼，就做者即个零件的技术，其实伊做了足好的吼。啊，但是咧，这四个国家若会当联合起来，才会当对抗中国。那美国这边的法案内面，当然527亿是补贴的部分吼，补贴讲你包括 Intel 也好，你三星也好，你台积电伫美国威斯康星你要设厂也好，我互你补贴吼。但是补贴是一个短的时间，其实伊上重要的拢总是2000几亿，伊上重要是要扶持家己的这个半导体，吼啊，所以足侪人嘛讲吼啊，咱台积电吼做咱台湾的护国神山吼，无可能是长期的吼，美国会渐安尼堆起来。但是堆几年咧，即马大家拢咧观察啦，观察讲你美国通过晶片法案了，你即马是要用联名吼来互即个台积电即个制造的部分先甲你斗3工，甚至会当技术转互你。但是咱的意思是讲，咱嘛无可能技术完全拢互你嘛。啊，三星是我即马嘛无法度拢完全甲你美国徛做伙，因为我超过一半以上的即个市场是伫中国，所以即个时间会拖较久吼。就是讲无遐尔紧，就有法度将即个 Intel 晶片法案通过了，美国就会当赶家己的即个半导体，因为中国嘛是咧做啊，中国嘛认为讲吼，这是我中国科技上重要的武器嘛，所以伊的中心嘛，伊足侪即个过去有咱台湾台积电的人才，有三星的人才，伊嘛想要拼吼，所以伊即个扶持家己的半导体是要拼中国，啊要借台湾的台积电，啊个韩国三星的力量来甲伊徛起来，但是我看是。短的时间，至少3-5年内吼，抑个无迄个才调，就是爱拖较长的时间。但是这是起步，啊，这个起步
看起来即马韩国敢若咧甲拖时间，啊伊嘛讲啊，我即马3000，我的技术足好的啊，所以你搁继续互我做就好。所以这有即个气氛，互啦，感觉讲韩国南韩即马是要拖时间，因为伊需要中国的即个市场，美国伊较赶即个行程，伊希望讲即个部分伊会当渐渐来对抗中国，所以台积电也好，三星也好，希望。是即个4方联盟、4个国家的联盟的过程当中，赶紧甲因斗3工。但是咱即马一步一步看，我看起来是无遮紧的时间啦。是，郑长岳金志讲到产业链，佮讲到即个联盟这个意思就是讲一个斗起来嘛，就是讲规个供应链是讲你负责啥，我负责啥，大家来合作。就安尼来看，敢需要有一个国家整合所有的技术的。我想这内面会有这个变化两个原因造成。第一个，美国甲大陆的竞争的是；第二是这摆疫情以后感觉那囥喺别位无稳定，那风港啦，还是讲交通的问题来家己无法度来生产，所以美国日本、韩国、台湾加欧洲。这一个有法度形成半导体的国家想要规个拢踮喺家己国家内面，所以这摆补助主要的部分，这第一步，第二部分就是说，这内面半导体内面的话那先进制程加一般制程，大陆的一般制程的部分已经生产会较起来，先进制程内面的话都台湾上强。是，那 Intel 大概10年前，伊本来是 CPU 系电脑的中的这部分做得真好，是，但是这10年来伊做袂开，伊输别人 AMD 这我拢输去，伊即马上先进的制程来要委托咱台积电来做，三星在2008年以后那就渐渐的退。所以伊即马在新的制程的部分良率做袂起来，所以在这内面的话，伊想要弯道超车，伊无行，所以在内面的话，大家都想要讲用这个美国这个钱的支持的看会当来超过，甲台积电来拼第一、第二，所以这两个国家。照即马这情形来看伊滴钱偌济。第二个来讲，美国的生产成本以劳工来讲大概是台湾的50%以上。是。所以这是特别悬。伊其他的部分的话，咱嘛了解美国最近的治安的问题还有其他的问题，佫一寡问题。是。所以感觉佫无遐简单。是，咱在这内面咱如何搁他为各国行落去特别重要。是，所以我想这咱从这个5奈米、3奈米、2奈米，这么伊往为这边行。是，我感觉叫搁他进步，那不管点多，咱来行头前。我感觉这真重要。是。郑长讲到一个代志足重要疫情会冲击全球的供应链，美国的这个法案嘛会冲击到咱台湾的产业。台积电是咱的护国神山伊安怎来应用？咱怎来看？美国晶片法案对中国设置护栏条款，将伊的大公司之一联电，互未来去美国投资去工厂，会有真大变数。因为联电应有副董事长宣明支持批评讲，法案的限制伤济，恐惊影响全球市场的布局。怎么突然变成那么集权了呢？硬要去分隔一块一块的话，这个降低了自己资源来源还有市场的限制。国内半导体厂去美国设厂的有台积电甲环球晶，分别伫美国亚利桑那州甲德州。台积电开3600亿去5奈米厂，环球晶投资要1500亿去12寸晶圆厂。因若伫美国甲中国2个所在拢有设厂的，敢若有台积电。去年7月份通过投审会审查，开卖800亿，扩建中国南京厂，提悬200奈米制程产量。不过，经济部长王美花认为讲，美国的晶片法案对台湾半导体产业的影响并无大。
台积电就是目前在美国设厂哈，然后找日本投资，先进制程的部分，台积电还是主要都还是在台湾。学者认为讲，对台湾厂影响无大，但都是对韩国厂冲击是真大。特别是在三星的部分，在2012年以来到中国的一个投资，那总金额其实已经高达了258亿元。在西岸的部分，其实占整个三星它在 NAND Flash 的一个总产能高达了42.3%。学者表示，美国立法的目的真明确，就是要让企业选平徛，防止中国供应链崛起，要让美国全球半导体地位徛复在。认为台积电用着拟甲三星等等半导体的大厂，未来全球的布局恐惊要面临重新规划的情形。记者综合报道。蔡教授，咱看到影片内底吼，有讲到可能会去美国设厂来投资的，有台积电甲南韩的Samsung吼。这两个公司受到冲击是，拄则影片内底有讲到Samsung受到的冲击可能更较大。不过，若是用自由市场的这个思维来看吼，美国的人工就较贵，是安怎台积电甲Samsung虽望有这个补助，因有啥物意愿要甲因的生产线刷去美国设厂？我嘛，因的意愿就是美国政府的态度啊。是。因为美国政府感觉到有一寡先进的制定，伊需要家己伫本土来生产。是。伊无爱希望讲，拄则主持人嘛有讲到讲，因为即个全球供应链的即个断链的问题，还是讲大家专运的即个问题，造成因即个汽车啦一寡其他产品即个生产的时阵，会造成因无法度顺利来生产。所以因希望家己伫本土内底有一寡制定会当来生产，会当供应家己本土。到一个足重要就是讲，伊会当确认讲，你若伫我遮生产的物件。绝对袂是有中国因素的，吼，这是足重要的部分。所以大家拄则咧讨论就是讲，啥怎即件伊即个法案一个足重要，伊会去管制讲，遮个厂商袂当去中国投资10档来。其实我感觉这是足重要一个部分吼，因为足侪厂商拢是考虑到伊家己即马现主时的利益，是，伊无考虑到讲，伊安尼一直过，比如讲你若伫过去，你看遮做即个电子产品的，遮做遮迄个笔记型电脑的遮个物件吼，因就一直过啊，过啊到尾啊，厂商无法度佮继续生存啊，因为一个去互中国佮拍败嘛。是。一寡甚至像即个鸿海啊，像即个一寡宏基因家己的较早转投资，即马叫伟创的这个公司，因过中国投资，尾然就去互红色的供应链甲取代，甚至卖厂了又甲爱被逼，伫我来看是被逼，爱甲入股来这个公司。所以美国其实伊去限制讲，遮个人袂当甲中国投资。拄则影片内底有连登过去的，当时有讲到讲安尼伤过一款啊吼。是。伫我来讲，我感觉这是。对，这是重要。是安怎呢？因为过去咱会当看到讲，真侪厂商走去中国投资以后，因的物件拢去互中国偷了的。哦。所以我感觉伊即个限制，其实是要互大家知影讲，你若要伫市场内底拼输赢，你爱靠你家己的真本事，莫用偷的。大家拢想讲，中国是一个真大的市场，但是尾啊呢，咱看到这个市场呢。规个拢去互中国的厂商入去，吼，大家就讲啊，看到中国的市场足大，我就来中国投资啊。甚至即马咱嘛会当看到真侪台湾的人还甲安尼想啊。但是尾啊，你有摕到中国的市场无？咱看咱的台商就好啊，有无？足大的遮个重要的电子厂有无？无。甚至是规个厂商拢去互中国的厂商食伊。吼，今仔日咱会当看到就讲，台积电过去的即个重要的领导人吼，蔣尚义吼。伊有讲到讲，伊去中心吼内底，这是一世人做过错误的代志，嘛是伊做过上误的代志。我想，一个过去伫台积电嘛扮演重要角色的一个人，吼，伊过去就是想了真简单，讲啊去啊，就甲朋友斗相共，有一寡钱会当趁，伊就过去啊。伊无想到讲，伊过了后，怎啊去互美国政府感觉伊有可能会去互中国渗透，吼。所以，
伫安尼整个安尼甲看起来，其实咱拄仔咧讲到钱额的问题，其实重要就是讲，你要来摕我的钱，你着爱答应我讲，你袂去贪中国到进一步的这个交叉。是。这对着整个产业的发展来讲，一个是真正常的代志。因为这个产业好好啊去研发，好好去投资，伊唔免甲烦恼讲，伊这个技术一天到晚就去用偷伊。伊唔免烦恼讲，啊，我若今仔日我若无去参中国交往，我是毋是其他的厂商会去？即马美国就甲这个重要的这个国家，包含伫韩国、包含伫咱台湾、日本的这个厂商，规个甲你诱下来。啊，半导体我讲啊，我含一箍要互你，你就袂当拒绝。哦。因为你若要拒绝，你会讲啊，你就是想要去中国嘛。是。对无？所以你若做的是先进的制定，其实你都唔免烦恼中国人会来甲你偷伊。对。你若逐件拢要想空想芳，你当然会烦恼讲中国人是毋是无爱插你。是。所以我感觉这是美国人出来吼，虽然有的人会感觉讲伊安尼做，那像足霸道的啊，像我摕你的钱，我就袂当去中国投资，参我去中国投资有啥问题？但是我感觉这是伊讲的吼，规个供应链吼要定做吼，伊要甲这个产业的这个规个这个规则，甲改写。写好较像咱伫世界贸易组织内底讲的，大家会当公平竞争，我感觉这是上重要的一点。是，陆经理蔡教授讲的这个代志吼，咱台湾的台积电是这个市占率上悬的这个企业嘛，伫晶片产业内底吼。啊，不过若是韩国，咱看到三星这个公司吼，伊就立场就较介叫，因为伊伫中国的投资真悬，因为伫中国投资真悬，伊无法度讲。未来10当无搁下钱落去，安尼地属伊可能摕袂到美国政府这个527亿的这个补贴吼，这个状况咱应该安怎看？是因为即马吼，这个4国联盟内面吼，都是敢若韩国抑搁伫遐张图，抑搁伫遐也袂做决定，所以这边佩洛西来亚洲吼。就是要完成这件代志，但是到即马，我拄仔讲，就是因为去互韩国拖着，伊即马抑搁无爱表态吼，所以因即马安尼做，最主要的是因为因唔敢得罪中国。咱拄仔看到新闻内面吼，台湾有一寡半导体头家还是投资者，嘛有即款的心理，所以才会讲哦，这是毋是专制？其实即马对美国来讲，就是我爱分得清楚吼，这敢若像对川普迄个时代，即个贸易战争，就是科技的战争一直延续到即摆晶片法案通过，所以无互你讲哦，你两边拢要爱，但是你看即摆韩国因安怎做，因认为讲吼。我无需要做这个决定，为什么呢？因为晶片法案通过的时阵吼，你讲咱台湾台积电伫这个中国伫美国咧投资对无？咱所有的这个台积电伫华府的工程师，敢若4个哦，敢若4个人尔。因吼，这个美国的这边通过的晶片法案，大概有500外的这个参众议员嘛吼。但是对三星来讲，伊认为讲吼，我搁伫遐游说，吼，我搁伫遐招总游说，可能还搁有效，因为咱4个工程师，因150个，因认为讲吼，我。那透过一寡方式吼，甲这个参众议员来游说吼，可能美国抑搁袂打遮严吼，但是因即摆就是想要甲美国提补贴吼，想要搁等中国来做这个因三星搁海力士这伫中国的生意，所以即摆我感觉韩国是关键啦吼。想要美国、中国两边拢要食。对，但是因为咱即摆看到，包括咱上重要是讲，咱的台积电无即个问题啊。咱伫咧南京，大家讲哇，这边为着即个佩洛西来台湾吼，甲咱禁一大堆农产品嘛。主持人讲吼，你好当你禁咱的半导体即个零件吼，你好大讲我南京嘛，甲你关抢，所以因唔敢，因为因即马咧生产遮个汽车、电动车，个手机个即个笔电的即个半导体 IC 吼，拢是用咱台积电的即个成熟制程内面提供的占大多数吼，所以中国坦白讲，伊即马嘛爱依赖，嘛爱靠咱的台积电诶，即个成熟制程三星伊嘛要爱，所以我看即个晶片法案吼，美国到底是要安怎打抗的吼？
应该是讲伊是毋是佫有一个进一步的即个互相个交流沟通的即个决定啦。啊，若无吼，到即马韩国就咧甲你拖啊，吼啊，咱台湾看到足侪台商，你毋紧，啊，你看了咱台湾的即个台商，咱足侪人拢。面对着讲，你一定爱紧啊！像咱看到最近鸿海伊去中国的投资，即马去甲你转讲，我为着要发展中国的即个电动车，所以我即个鸿海去投资紫光，吼啊，即投资即个叫做新紫光，吼新紫光，这就是一种选择，吼，所以鸿海先选择互你看，伊选择的是中国，吼韩国这个韩国的政府带头，总统尹锡悦带头，甲你讲，我即马都真正无法度通去紧，无法度通去选边站，吼，所以伊才会派遮侪人伫遐咧走总讲，我是毋是美国政府遮吼，因为我即个三奈米的吼，台积电还袂做好哦，但是我已经做出来啊，伊即马的晶片法案。晶片法案通过的即个共时阵，伊就甲全世界公布啊。用这想要甲美国成就对。伊要共成，想讲吼，我技术即马足好的哦，我袂输台积电哦。所以吼，你若有啥物物件吼要设计，需要3奈米的即个最先进的即个制定吼，我三星即马就厉害。所以伊要用即个伊的技术来甲全世界讲吼。我即马技术足好诶，所以我袂当讲恁干那要叫我选中国哦，啊你就无爱我吼，所以美国你若安尼做，你会损失。你看伊咧即个双面手法，即马非常的积极来咧做。是，观众朋友但是中吼，前几工才讲吼，你若是两边拢想要食吼，伫感情上会变做拗查甫啦。咱即马来看韩国嘅状况。郑长，咱来看吼，美国招台湾、日本、南韩要做这个晶片联盟。南韩即摆听讲吼，要用一中原则去甲美国讲吼，就这个联盟内底爱遵守一中原则，伊是无想要互中国受气，无想要互中国受气的原因，是因为中国甲香港吼占南韩半导体出口的60%，这实在是真悬啦。不过我想要问另外一个问题吼，咱台积电伫全世界的市占率遮悬，中国敢毋是？嘛是伊的一个市场，这对台积电敢有啥物影响？我想安尼来看吼，以美国的角色来讲吼，伊希望吼台湾、韩国、日本甲伊4个，所以是我讲1+3的方式，吼。啊，这个1吼就是台湾台积电，吼三宋吼韩国的想法是安尼吼，伊讲利用这个机会，因为市场在大陆。是，一中的原则有2项，一中原则就是说，台湾袂使参加1+3，爱3+1。3+1是啥物意思？是韩国加美国加日本。因为台湾无算是一个国家。无一中维持一中，台湾唔算，伊希望台湾无伫内面。是，韩国希望用这个机会拍掉台湾。我只爱看是安尼，是，你看起来是大陆是在这个市场伊要保的，是，但是会供应这个产品，台积电是重要的，所以利用这个补助这个结盟，台积电给拍，是，他有这个想法，是，那 Intel 的想法同款，因为这个老大太强了。伊拍包伊嘛无效，伊想要连韩国，美国政府会同意，是，然后加日本的化学材料，所以3+1，是，所以这内面大国的竞争就为这点嘛会看得出来。是，蔡教授，这继续落去问，就是台积电伫全世界的这个晶片产业内底，伊是真大尾嘛？若是照郑长来讲，可能Samsung甲 Intel 拢想要借这个机会来取代台积电。不过，若是伫美国的立场来看，都是一个遮大条就是遮大尾的这个生产商吼，伊敢真正会因为讲一中原则我就甲伊囥边啊，我无要插你，这对因来讲无符合因的利益。我感觉对美国前总统川普到今麦总统拜登因整个的做法来讲，到
美国即个议长来访问咱台湾，咱规个线安尼甲看落来吼，拄则主持人讲的迄个问题是袂存在的啦吼，因绝对袂甲台积电放伫边啊。虽然台湾你若要算龙头，可能参美国来讲是小国，但是你若以晶片的重要性，台湾会当讲是大国，我嘛这是上重要的。所以咱若要去讲即个加入即个晶片联盟吼，是毋是咱即个韩国淡仔刷来刷去，其实上重要，伊这证明一件代志啦，就是韩国对中国的依赖非常的深啦。所以伊较会去想讲，我想要，我是毋是会当双脚踏双船？我相信咱电视头前的观众朋友拢会当听到“双脚踏双船”这句话，伫咱台语来讲，本身就是毋是一个真正面的话，就是讲你若两边安尼刷来刷去，到底你要徛对边？所以要徛对边，你要看。民主制度的国家，上济国家较济，还是实施共产制度的国家？你要希望你的厂商继续参像中国、像北韩、像伊朗这个国家来往来嘛？我相信这是咱大家观众朋友所无毋望的啦吼。加入这个联盟也好，还是讲去参与到这个美国这个投资的这个补贴也好，其实拄则这个岳林志有讲到讲，台积电伫南京的这个厂吼。我相信对美国人来讲，吼，也是对咱真侪咱台湾的观众朋友来讲，你真正会相信讲美国人会相信台积电伫南京的厂袂受到中国的干涉吗？伊有可能伊是无能力通去干涉，伊毋是无想要干涉。无能力是毋敢还是？绝对毋是毋敢嘛，是伊入去了后，伊凡是想要甲人摕资料，但是真正无法度摕，啊嘛毋知要对对摕。这是一种方法。伊甲你，就那像土匪抢入去银行内底要迫害你的保险箱，我讲我这个保险箱是足强的，绝对袂互我保险箱内底物件去互摕去嘛。这入来，这土匪就开始淡仔开始变啊，开始想办法啦，找上厉害的歌手啊，想办法要甲这个保险箱拍开啊，结果拍有够久的，拍袂开，怎啊片啊往甲行出去。所以对着美国人来讲。虽然讲凡是台积电的技术，伊有法度做啊足好的，啊，互遮的即个中国的遮的一寡人无法度入去偷摕因的技术，但是这嘛是甲一个风险。你若有一天真正去互伊摕伊要安怎？所以伊即个法案出来就是讲，你只要要摕我遮个补贴的，你就袂当去中国投资。安尼是上保险的方法。所以我感觉咱若咧看即个问题话，韩国伊淡仔行来行去，当然嘛有可能讲拄则。这院长讲到就讲，嘛有可能讲啊，韩国伊希望甲咱台湾牌摕伫外口嘛，但是这是韩国家己的想法嘛。你虽然讲这个技术可能上先进的制定，这个神送做了袂歹，但是伊的良率可能无遐好。所以成本会变啊足悬的。台积电可能做较慢一chút啦，但是伊的品质足好。尾啊，伊嘛是得爱转来依赖伫咱台积电。所以绝对无可能讲为着短啊这个利益。就来讲，我要放弃台积电，这是无可能的代志。是。岳金志，看这个办势吼，其实美国是要用日本、台湾甲南韩来围中国，这可能是一个无非大的这个战争啊。而且围中国了，美国各用别种的手路，伊即卖是禁止14奈米以下这个半导体这个生产的机械。去进入中国，咱讲14奈米以下都要用 EUV 嘛。另外就是咱即阵啊听到讲中国的中芯吼，因竟然会当生产7奈米的这个晶片。不过7奈米的晶片，因用这个 DUV 会当若是祭拜献功，会使去生产吼。不过也是共款，良率无悬，也就是讲美国一直用这款的方式包围、禁止机械输入，就是要对敌中国。中国若是因嘛是咧想空想芳吼，要反制美国，因为咱知影讲，拄则咱讲的这个 EUV 甲 DUV 这款的机械，实际上市占率上悬的，毋是日本，毋是伫咱的这个联盟内底，是荷兰。对，艾斯摩尔。对，荷兰安尼美国可能管袂着呢。其实吼，但美国管袂着这个艾斯摩尔吼，但是因为咱对这边的这个
乌俄战争吼，咱就看到讲欧洲做侪国家吼，其实嘛是徛伫民主吼，徛伫即个美国这边啦。啊，所以即个荷兰艾斯摩尔这边吼，因为伊无机械互中国吼，即个中芯半导体，但是中芯即马。对我讲吼，伊的7奈米的已经做出来啊吼，啊，大家就讲啊，伊都无 EUV， 伊哪有材料做哦？因为伊用的是 DUV， 啊，拄我教授有讲，就是这个物件你若无用这个紫外光的这个新的技术吼，就是艾斯摩这个技术，你做出来的物件成本较悬，啊，良率较低，所以中芯半导体因即马话大声讲吼，啊，我嘛做会出来啦吼，啊。这吼其实就三星对我讲，我3奈米的嘛做出来啊哦，台积电即马高雄这个动工我已经做出来，迄是要做话互大家听吼。其实自头到尾，咱来讲这个四方联盟哦，上界张图啊，上界大的问题就是出伫咧韩国，因为韩国即马伊就惊什么？惊中国甲制裁啦，因为吼，伊伫咧即个朴槿惠迄个时代吼，去互中国制裁过。啊，这个制裁害伊的经济吼，受伤非常的严重，所以伊即马拢咧做，就是拄仔咱讲的双脚大双船，伫遐希望讲吼，啊，你中国吼，就用即个美国你就要用即个尊重一中原则啦吼，所以伊认为讲我徛即个一中原则吼。啊，参中国假做伙，这是中国的意思。所以台积电吼，你就会较弱吼，啊较弱，我三星就偷偷甲你堆起来吼。伊用的这个拍算是安尼，但是我感觉吼，韩国即摆这种做法是较投机啦。为什么？因为美国真正对咱台湾、对台积电、对这个所谓这个，包括什么印太联盟吼，就是。国安全吼，就是印太联盟的这个连线是包括这个科技的战争吼，所以伊才会晶片法案严格来规定讲吼，你若要参我美国做生意，要摕补贴，你袂当去中国，这就是认为伊的敌人就是伫中国，所以你即马要用所谓一中原则吼，韩国要用这来打吞讲啊，你美国。啊，嘛爱遵守即个原则啊，所以吼，大家吼爱甲市场开放，袂使限制讲哇，我敢若会使选择你美国，我袂使去即个中国做生意吼。伊即马咧拖吼，啊要拖到当时，我就拄仔讲，即个拖愈久，啊对美国认为讲，我即个法案是要扶持 Intel， 我要有家己的即个半导体，时间会阁拖愈长，所以我感觉对美国来讲，伊足要紧的，吼，伊足要紧才会安尼做吼，因为这勘察着啥？勘察着拜登哦，勘察着美国这个民主党的选举是毋是会当顺利来连任这个问题？所以这讲起来，大家讲啊，这个经济问题毋是这个政治问题，但是伊就是政治问题嘛是经济问题，就是全世界即马上重要的这个焦点拢伫遮。是，警长拄则我补充一下哈，第一个，艾斯摩尔伊的 EUV 的紫外光这个机器哈。真贵，哦，啊，伊是世界上好技术拢在内面，哦，德国，吼，伊的镜头的迄部分是德国蔡司的镜头，是，哦，那镭射迄部分吼是美国的，所以伊会当美国讲我的技术袂使出去，所以 DUV 会使，吼，但 EUV 是用美国的技术，所以伊袂使，哦，这差别在咩讲？第二个部分就是，不管是三宋还是讲那个Intel， Intel， 它伊的技术哈，这么大的问题是，伊3奈米下骹够先进的伊无法度，是，哈啊，这么三宋讲伊做会出来，啊，袂像无讲，哦，好，因别人嘛唔敢用，是，这么有这个问题，是，一定看伊。台积电做出来以后，吼，大家才开始算，吼，这第一个。第二个讲，即马即个用 DUV 来做，吼，伊是讲失败的安尼反复的来用以后，吼，会当生产7奈米的，是，吼，但是咧良率不高，对，吼，所以这个问题，伊讲是讲，但是要在生产时阵，吼，伊实在是这物啊真贵，是，吼，那所以伊。那成本算袂好吼，嘛无法度等
啊，那咱若委托伊在做吼，若讲良率无悬吼，嘛唔敢委托伊做。这就是我拄则说想要问的，讲神送即摆呛声讲3奈米伊做会出来。中心讲7奈米伊做会出来，两边拢咧呛声，咱的台积电领先的这个设备是安怎？伊趁钱啊，你看呀，对啊，因为订单拢是台积电。是。好，这两边讲会当做会出来，到良率提高，还佫食等于这。就是咱的台积电优原是较高就对。是。好，观众朋友，这几档吼中国一直在发展因的半导体产业，不过效果无介好吼。即马中国共产党吼用反贪腐的这个手路吼来制裁任务做了无好的产业。咱即马来看报道。我们第二季的营收创下了历年同期新高，3率3升。鸿海集团公布第二季财报，合并营收1.5兆，而且净利332亿，唔但创下历史新高，而且3率3升。全年展望为平平调整为成长，不过根据外媒报道，进前公告开240亿转投资新紫光集团，好亲像因为政治甲个案因素，投资案可能受阻碍。一切都要以合法合规，如果这个相关单位不核准，那我们也有我们这个。相对应的一些这个备案。鸿海集团7月19号已经向经济部投审会送件申请，迄个时阵鸿海指出，投资主体是子公司工业妇联，用自有基金甲第三方基金共同投资。投审会表示，投资案也搁伫审理，也未定案。那他有部分的资料是还没有送齐，便告他就是请他再补。两方局势紧张，伫敏感时期，电子大厂想要投资兑换，也拢互人特别注意。美国国开始加强控制半导体产业。美国总统拜登7月伫白宫正式签署晶片法案。学者认为，美国晶片法案些互动条款对台积电影响无大，半导体美国制造对抗中国已经定案。记者综合报道。陆经济这就爱你来讲吼，咱看到鸿海集团吼去投资紫光集团你拄则讲是新紫光啦，不过这个投资的过程，敢若鸿海集团是业吼，无甲投审会讲甲足清楚。先斩后奏。新投资啦吼，即马才咧申请所以咱来看咱即马投审会即个态度。其实足侪财经界的人，包括阮迄个谢金河社长吼，伊嘛讲咱的投审会爱。足注意这件代志，因为咱对紫光的熟悉是过去就是咱的蔡英文总统要上任之前有一个叫做赵伟国来台湾讲我这间也要买，迄间也要买要买咱台湾足侪科技公司，但是鸿海即马讲迄个是旧的紫光咱即马伊即马伊投资的叫做新的紫光伊即个新的紫光是安那产生的咧？其实讲来讲去讲来讲去，其实伊投资的是紫光下骹一间咧发展因为咱知影讲鸿海后面伊要发展即个电动车，电动车主要伊电动车内面有即个晶片即个晶片伊即马想要参中国合作，因为中国的电动车做了袂歹咱知影讲即个郭台铭上大的敌人是啥？伊以前去予比亚迪欺负甲足严重的所以伊希望讲伊伫咧中国会当发展电动车来打败伊的敌人所以伊这边过去咱讲伊鸿海投资一间叫做工业互联网 FII 这个工业互联网其实鸿海大概占8%的这个股份，但是伊尾伫咧中国就是等于讲伊伫遐吸这个资金资金即马。足侪钱拢袂当出来嘛，袂当出来，其实因讲这我就是伫中国大陆来集资的啦，毋是台湾人的钱啦，伊是安尼讲啦所以即马即个工业互联网伫中国才会投资，才会生产。因为伊做的是网络嘛，网络看袂到，所以伊即马讲我这个钱大概98亿的这个人民币，大概等于讲加起来差不多400几亿的这个台票450几亿。伊即马投资一个叫做中国的新维基金用这个基金的方式转落去这个资本公司转落去这个资本公司了才投资这间叫做自路建广联合体这咱看无啦讲这是一个联合体啦这个联合体咧创啥？咧
咧整顿中国这个半导体。做了无好，还是讲因做了需要资金、需要什么款的资源的公司，吼，所以中国的半导体，哦，咱看讲啊，中芯啦，啥只若需要资源，像讲做过去的什么武汉建芯啊，这公司嘛，吼，就是中国其他的这公司做半导体，吼，伊就去甲资源，等于讲你若需要什么资金，你有需要技术，你有需要机械，我就用这间公司，吼，啊，这间公司即马变做。郭台铭、鸿海去投资 FII 这个母公司，啊，这个母公司咧，则投资20%的新紫光，等于讲啥？这间公司是中国的国企，就是中国的国家企业。啊，我鸿海的钱投资中国的国家企业，啊，再来投资新紫光，所以这个。投资一出现时阵吼，我就甲大家解释讲吼，这叫做吼被共同富裕，就是被共同富裕，就是变做你去投资的是中国的国家的企业，吼，再来投资这个新紫光，你要发展汽车的半导体，吼，所以杨经理，我徛你的对立面来问你一个问题吼，就是讲，虽望伊是投资中国的这个国家的企业，不过你拄则讲，郭台铭甲咱讲，这个唔是台湾人的钱，我是伫中国集资的，安尼有啥物问题？这个工业互联网吼，伊讲这个钱是中国集资的，但是伊8成的股份是台湾的这个鸿海。好，所以伊即马讲吼，我钱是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钱，吼，但是我袂去影响到咱鸿海这间母公司，但是大家咧看讲啊。你看，包括伊过去伫咧中国遮的投资，吼，敢有影切甲遮清气，吼，因为伊以前伫广东啦，吼，啊伫贵州伫遮的公司的钱，大家感觉讲啊，你郭台铭你伫中国的钱，敢拢切甲遮清气，讲吼啊，我遮的工业互联网这98亿的人民币是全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钱，毋是台湾人的钱。其实这是两回事，因为这钱无写色彩啦吼，所以这个投资产生的时阵，都这人就问讲吼安尼郭台铭敢会阁选总统？因为你的子公司、你的主公司去投资中国的国家企业，那你郭台铭后日啦，你钱去参与到台湾的选举。咱大家知影讲吼，咱即马有通过一个叫做这个渗透法吼，就是你中国的资金侵入咱台湾的选举，所以这个罪足重的。过去咱嘛有看到台商伫咧中国，毋是办活动支持韩国瑜对无？结果去用判刑，所以这个情形。其实对郭台铭来讲吼，你若要做这件代志，安尼表示讲你2024，还是讲最近以后所有的政治路，你是爱切落长？为什么？因为你的钱参中国的这个红色供应链国家企业的钱，其实拢揽规大阵的啦。咱袂使互一个头家是中国的人来选台湾的总统嘛？这等于讲吼，你后日啦，你支持的总统候选人，你支持的立委，你支持的人，其实大家都会质疑讲吼，你这可能是中国的钱，吼，所以这就是郭台铭你做这个选择了后，你爱所面对的，就是你后日啦，若要搁伫遐话讲哦，我要参柯文哲去补这个金厦大桥啦，吼，大家都会注意讲，你是毋是搁想要选总统？你想要选总统，你工业互联网这个投资，等于是互大家看到讲，你参中国。遮诶投资是合作伙，但是咱的台湾诶投审会爱去注意的是讲，去注意讲吼，这是工业互联网要发展伊伫中国大陆的电动车，但是对咱台湾这边有影响无？因为伊的 MIH 嘛讲。伊要参台湾的陆龙啦，要参台湾诶，即个宏达电啊，参台湾的即个电池公司的合作。等于讲，你要安怎切落开讲，我台湾嘛要发展 MIH， 我遮吼，我遮即个就是新机讲即个投资，规竿绑伫中国对。所以两边的发展是讲，我台湾遮嘛有即个市场，我中国即个投资，我要爱是中国诶14亿的市场，所以。这就参韩国共款啊，半导体共款啊，我两边拢要爱。
哦，我台湾嘛要爱，我中国这大地这个 MIH 的电动车的这个市场，我嘛要爱。所以这是郭台铭吼，我看伊这个投资，伊讲吼啊，我得刘扬伟专业的这个经理人去处理的，不是我处理的。所以我若要升政治是我的代志，无这个代志啦，无这么啊简单啦。吼，多谢3位来宾，台湾新港界，下礼拜再会。